不需要替换腰也能有出色的外观和砸地能力，拥有1:4钢铁侠才有的腿部内扣发光功能，全新制作的外形比例。合金马克3 2.0 是不是那款我们期待了很久的最强的1:6合金钢铁侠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33。合金马克3 1.0 在2014年发布，到今年呢，已经过去了9年的时间。马克3不仅是 HT 把妻子合金化的首款战衣，同时也是 HT 把妻子的设计统一后，留到最后才推出的一款机型。这款马克3 2.0 在表面上和普通的合金钢铁侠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，但是上手以后仔细的玩过才能发现，这款在一些位置上的设计都是第一次应用到1:6钢铁侠上。比如全新的腹部关节设计，比如腰部更丰富的内甲细节。虽然这些设计大部分都是移植了1:4版的，但是对于一款1:6钢铁侠来说，这还是非常值得玩家们高兴的一点。当然了，玩具呢也还是有一些小槽点。如果你在犹豫要不要入手这一款，那就把这期视频看完吧。下面呢就带大家一起来看看这款全新升级的马克3 2.0。首先，玩具的包装最外层呢是一个合金系列标配的牛皮纸箱，内核的彩绘风格和 1.0 有一个明显的区别，和合金马克1是一样的设计。因为里面有场景地台的原因，所以这次的盒子呢要厚一些，连同牛皮纸箱，整个包装的重量达到了 3.9 公斤。包装分了上下2层，上层呢是黑色的泡沫箱，下层是吸塑的包装。为了美观 ，HT 在吸塑这一层的外侧加了一个印有斯塔克工业 logo 的纸板。上层里是玩具的主体，替换手型、真人头雕、战损面具、脖套和特别版独有的战损头盔。下层是替换装甲、电池和场景地台。首先来说说这次我比较满意的砸地能力，因为这次玩具有一个全新的腹部关节设计和更强的肩部外拉能力，所以在这一点上和 1.0 要用替换腰才能做出的砸地有一个非常接近的水平。外观上呢是很不错的。以马克7为例，和这种用传统拉伸腰部关节的机型对比，马克3 2.0 在砸地的外观上虽然还是和1:4的有点差距，但是明显要比马克7自然很多。就目前推出的所有合金机型来说，这已经是一个很不错的水平了。腰部的设计移植了1:4马克3的设计，这里呢也要重点的好评一下。腰部装甲总共分了3层，取消了1:6钢铁侠传统的拉伸关节。在腰部前倾的时候，3层装甲会从上到下对下一层的装甲进行一个遮盖，来达到腰部弯曲收缩的效果。拉直以后呢，装甲又会回到原位，而且外观严丝合缝，非常的规整。1.0 牺牲可动性换来的腰部外观 2.0 不仅有一个同样的效果，而且前倾的幅度也要比5、6、7几款都要更大。这么理想化的效果，马克3 2.0 还真的就做到了。然后咱们来看看主体，主体的重量这次在965克左右，在3、4、5、6、7这5款里，重量仅次于马克7的990克，比 1.0 的720克要重了200多克。手感上呢是没有问题的，身高也修改成了 32.5 厘米，和其他几款摆在一起，身高方面是一个统一的效果。对比 1.0， 除了身高方面有明显的差距，四肢的维度 2.0 也要更大，这样对比下来 1.0 的整个比例呢更像是1:7的样子。头盔大小的区别也是非常明显的，而且 2.0 在细节的还原上也要更出色，比如面具的分色位置和脸部侧面的小细节。2.0 的头盔和6、7的头盔很像，不过这3款呢其实都是不同的造型，仔细看是可以发现区别的，而且面具的形状也都有区别，不能通用。2.0 在装甲的造型还原制作上要全面优于 1.0。1.0 作为 HT 把钢铁侠从塑料玩具转为合金玩具的过渡产品之一，像螺丝孔外露一类的设计，今天来看呢是比较辣眼睛的。值得一提的是 2.0 在官图的背上和腿部也有外露的螺丝，当时不少玩家呢还吐槽过这个问题。好在最后 HT 是修改了这一点，让这款 2.0 和其他几款一样没有造型穿帮的问题。玩具主体的漆色呢是让我有点失望的一点，漆面的效果不再是 1.0 那种锃光瓦亮的表面，和5、6、7一样，是一个更有金属质感的效果。这款 2.0 的漆面和马克7的非常像，都是偏哑光的感觉，在这一点上没有什么问题。比较难受的就是 HT 这次在选色上还是选了这个偏红的颜色，和电影里这个有点发紫的颜色呢还是有不小的区别。在这一点上，塑料版的马克3就要好很多，虽然这个颜色也是氧化之后的效果吧。其他的像金色的涂装都没有什么变化，和其他型号呢是一样的外观效果。做旧磨损的涂装是挺丰富的，从头到脚基本每一片装甲上都有做旧的处理覆盖。
玩具的可动装甲基本上也是保持了合金侠的一贯设计，肩部和肩甲之间有一个延伸连接，连接肩甲的这一边呢是球形关节，可以上下摆动加360度旋转。肩甲本身分了内外两层，内层呢是合金的，两片通过这个位置连接，外层有一个上下活动的能力。肋部位置的装甲和1:4版本的一样，左右呢各有两片可以向外打开。这个移植的操作对盔甲细节来说是一个很好的提升。不过1:4版的是3片都有独立的活动关节，1:6的这个下面两片呢是一体成型的。胸甲可以取下来，这款的安插装和马克6一样，是这种比较长的圆柱形状。我个人呢还是更喜欢马克7和合金 1.0 这种短一点的安插装，这种长的断装的风险要相对的高一些。而且马克7的胸甲除了安插的方式以外，本身呢也是有磁吸效果的，这款呢就是单纯的安插式。胸甲内构 HT 进行了重新的开模制作，和 1.0 对比，在造型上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，不过在小细节上，比如对孔位造型的优化，螺丝孔的数量，包括黑色的底色都进行了一个升级。不过 1.0 在肋部位置的立体感要更强， 2.0 呢就显得比较平面。1.0 通过完全牺牲腰部可动换来的大面积内构，今天来看也还是非常的不错。肋部的装甲因为没有 2.0 的可动设计，所以和胸甲是设计成了一体的，拿下来以后内构外露面积也要比 2.0 的更大。裙甲的造型和位置 2.0 没有变化，总共呢还是4片，前面2片，侧面2片。不过侧面甲的抬升幅度是目前合金7子里最大的，抬到最高位的时候已经在腰部中间位置了，比 1.0 要略大一些，对比567的话差别更是非常的明显。2.0 的胯部干扰弹升级成了和马克7还有1:4马克3一样的内构设计， 1.0 在这里呢是通过替换件的方式来还原不同造型的。还有对比马克7的一个升级，就是在标准直立下不打开裙甲也可以比较流畅的拉出干扰弹。马克7在同样站姿的情况下，干扰弹呢是遮蔽在裙甲后面的，要做到马克3这种流畅的效果，就必须要把腿收拢到一个不自然的状态才可以做到。背部的扰流板和 1.0 一样有很多的分层，扰流板要在开合以后自己安装到主体上。最里面的2个蚀刻片根部也都有关节可以活动，不过因为蚀刻片非常薄，而且关节比较紧，所以活动的时候一定要握住根部操作，否则蚀刻片会有变形的风险。扰流板位置的细节处理也都比较不错，红色装甲的内面还有铆钉之类的图案细节，蚀刻片的镂空开孔呢也都很精细，而且 HT 在蚀刻片贴合背部的这一面加上了软棉，来保护漆面不被磨损。另外一个非常棒的升级就是玩具在弯腰的时候，外露的关节不再是马克567这种平淡的外观了， HT 把这个位置的细节进行了强化，除了改成了黑色，还在表面增加了这种和胸部类似的内构纹路，有点像马克41的那种感觉。这一点也是对钢铁侠战衣内骨骼加外甲的设定的一个体现，这一点可以算是对合金钢铁侠系列细节的一个很大提升了。腿部的大片可动装甲是马克23的一个招牌亮点，在此之后电影里再也没有出现过有类似腿甲的机型。2.0 在这个位置上和 1.0 是完全一样的设计，还是3片可活动装甲，最上面的这片有外拉和上翘能力，下面这片通过卡扣关节固定可以取下来，和 1.0 的只是涂装和尺寸上的区别。最下面的这片小装甲配合脚部的可动，也是有一个小幅度上翘的能力。小腿里的内构 HT 并没有像其他位置一样重新开模， 2.0 的内构和 1.0 在电线和机械细节上是完全一样的，区别只是在涂装上金属色要更明显一些。一个非常不容易注意到的改变，就是为了让老的内构零件和 2.0 变粗的小腿也有一个比较契合的外观， HT 对内构呢是进行了一个非常微小的加宽处理，观察这个位置就比较容易看出区别。我也用尺子验证了一下，两款之间差了1毫米。然后咱们来简单的看一下玩具的发光机构，电池仓和开关的位置和其他钢铁侠一样，头部的在头顶下面，背部的在这片金色的装甲下面，手的在二头肌装甲下面，小腿的在大腿外侧的下面。2.0 有几个升级的位置，一个是胸灯的开关按钮，这次是从波动式的开关改成了按钮式，操作更顺手一些，而且隐藏的效果也要更好。第二点是二头肌这个位置改成了磁吸式，而且加上了内构细节，这2点都是567没有的，也是从1:4系列移植下来的一个设计。
第3点是腿灯，这款呢也是第一款在腿部有内购发光功能的合金匣。开灯之后亮度很不错，而且一个比较不错的设计就是内购的银色位置其实是一个半透明的，不开灯的情况下外观上就是一个实色的外观，但是开灯以后光是可以直接穿透这里的，这样既把灯位隐藏在了内购的后面，没有灯泡外露的问题，同时也完全没有影响发光的效果。然后来看看配件，特别版的配件是这个被铁芒果捏爆的头盔。这个配件呢，其实在10几年前 HD 就以不是售的 VIP 配件形式推出过。不过出版的一个致命缺陷就是有非常严重的掉漆通病，这种掉漆是漆色直接变成液体状态，所以这个配件呢根本不能拿出来用，我就一直把它存在包装里吃灰了。当年这种 VIP 配件还有达奇上校的耳麦、教父的礼帽和黑寡妇的替换币，都是满满的回忆。有兴趣了解的朋友可以留言，找机会咱们单独开一期视频聊聊这些远古配件。新版的这个也是老模重用，外观上呢还是这个被捏成一脸不开心的样子，战损效果上处理的也比较不错，涂装上这次应该不会再有什么问题了，可以放心的搭配铁芒果使用了。这次的真人头雕呢，在刚出官图的时候也是一个比较受期待的配件，不过因为调试的大货头雕经历了修改，所以这两款的脸部是一样的，区别只是涂装和前面的刘海。整个发型两款是完全一样的，刘海呢 HT 是做成了一个分件，用替换这个位置来还原两种造型。这款的外形和豹甲马克5一样，是一个在战斗过程中有点受伤的造型，眼睛呢是改成了斜视的样子，前面的刘海突出了一股凌乱的效果，脸上整体有一层光油效果来呈现出汗的状态，血迹和脸上的淤青呢也都有一个比较自然的外观。头雕我不太喜欢的一点就是发际线下面的这些发丝，这些发丝呢是完全靠涂装呈现的，外观上说实话有点奇怪。如果用上调试的头雕呢，也有一个很好的效果。这两款头雕你更倾向用哪个搭配战衣呢？安装头雕的话，有一个搭配使用的脖套，脖套整体呢是软胶材质，可以很好的降低脖子被刮蹭的风险。安装的话，先拔下头盔头和脖子，插上脖套，最后安上头雕就可以了。替换外甲部分，战损的位置有胸甲和肩甲，肩甲除了磨损涂装以外，还有这种立体的划痕。替换的话，借助肩甲的柔韧性，轻轻的把固定装从插槽里取出来，然后用同样的方式把战损板安上就可以了。配件虽然有柔韧性，但是也不要太大幅度的掰动，避免意外折断的隐患。战损胸甲的表面坑坑洼洼的，有很丰富的弹孔和裂纹之类的细节。中间的透明位置呢，也是一个破碎的外观，还原了战斗结束后的胸灯造型。战损胸甲的这个效果呢，还是老问题，近看的话，细节上是显得比较肉的。在保持一定距离的情况下观察还算 OK。面具有一个轻微战损的替换件，主要呢是一个刮蹭后的外观，在面具里面还是有一个简单的造型还原。因为这款的战损件全部都集中在上半身腰部以上，腰部包括腿部虽然也有磨损涂装，但是下半身呢还是显得有点太干净了，有点断层的感觉。我个人摆放的话呢，还是会选择使用非战损的造型。手型还是老三样，握拳手、发炮手、可动手。手背甲上有和主体一样的磨损涂装。武器替换件这次比较丰富，手臂可以做到两种造型。第一种呢是搭配这个飞弹，首先要取下这个手臂外甲，这个外甲分了上下两层，和手臂接触的这一层是安插式，最上面的这一层呢是磁吸式。安装飞弹的话，取下最上面的磁吸装甲，直接把飞弹替换件吸附到上面就可以了。飞弹的造型 HD 这次也是终于做成了电影里单发的银色弹头， 1.0 和 1:4 版本都是双弹头的造型。不过弹仓侧面的这个造型呢，还是一个 HT 原创的样子。第二种造型搭配这个开甲小臂替换件的话，直接把整个外甲取下来，然后安上这个就可以了。这个配件和合金马克2的比较类似，但是马克3 2.0 的这个在展开幅度和外露的内购面积上都要更大，视觉上有一个很不错的效果，可以还原防御的造型，也可以摆出一个豹甲的感觉。这个配件是几个分件组合到一起的，所以在机械感和层次感上都有一个很好的效果，要是在涂装上能用金属漆就更好了。左右两只的造型呢是完全一样的，肩炮和 1.0 一样是磁吸式的，直接取下来装上炮口外露的就可以了。
炮口和装甲之间有一个可以翘起和下压的关节，这个零件和 1.0 是一样的， 2.0 呢多了一些磨损的涂装。不过两个版本的安装方向是反的， 1.0 是金色弹头朝前， 2.0 呢是金色弹头朝后。我对比了一下电影，唯一能看清的就是朝前的是黑色，反面是不是金色的就不知道了，所以盲猜 2.0 做的可能是对的。最后一个配件呢是这个场景地台，地台分了2个部分，最下面的地面和铁芒果的残骸。安装的时候对准2个零件的安插孔位进行安插就可以了。要非常注意的是，地台在组合的设计上设计的比较紧，而且要注意背面在安插的时候，上层的岩石是要套住下层的地面的，要把插口对齐，后面的角度也全部调整好以后再发力下压安插，否则岩石可能会有挤压的情况，导致磨损掉漆。下层的岩石制作的比较不错，正面的名牌呢是一个镶嵌在石头里的外观。不过表面的合模线呢确实是多了点儿。上层的铁芒果呢是一个半身掩盖在泥土里的造型，卡在缝隙和覆盖在表面的泥土有一个非常不错的效果，尤其是在手臂的这个位置。其他位置像液压杆、手臂机枪和手指，以地台的标准来说也是很出色了。地台呢没有可动和发光功能，不过眼睛位置 HT 用了这个白蓝渐变的颜色，通过和主体的灰黑色形成明显的对比，来营造出一种眼睛在发光的感觉。铁芒果在尺寸上也没有缩水，和全身版呢是一样大的。搭配地台的支架呢是这个软管支架和带拖裆的腰夹，把支架拧进地台的洞里就可以了。我对这个地台呢非常满意，地台的重量达到了1070克，这么良心的地台居然是作为标配配件附送的，真的是够香的。最后咱们来看看玩具的可动，脖子的可动关节设计依旧是这个合金匣的传统设计，所以头部上抬下低的幅度和马克67基本一样。头部有小幅度的侧摆能力，360度旋转呢也是没问题的。肩部有可以向外拉伸的关节，马克3 2.0 的拉伸幅度要比其他几款更靠外一些，所以内扣的能力和角度也是这几款里最强的。大家在操作任何手臂动作的时候，最好都先把肩部拉出来，这样可以很好的避免刮蹭掉漆的隐患。大臂可以做到平举180度，大臂根部有30度左右的旋转能力，小臂弯曲可以做到90度。手腕位置因为没有1:4版才有的凹槽，所以活动能力呢还是非常受限的。大腿根部有下拉关节，可以创造出更大的活动范围。大腿呢有一个20度左右的旋转能力，侧踢可以做到80度左右，前踢90度左右，后踢可以小到忽略不计，小腿弯曲110度，脚部绷直有一个小幅度的效果。上台搭配上这片装甲的活动能力，可以做到一个非常大的幅度。左右侧摆呢也有一个不错的接地性。总结一下，这款马克3作为一款合金钢铁侠产品来说，水准绝对是在平均水平之上的。像50、85这种后期的战衣，对我个人来说和这款完全不在一个层面。目前综合质量能和这款拼一拼的，应该也就只有马克6和马克7了。而且这款的配件量也是挺丰富的，真人头也比较不错，再加上这个超大的地台，短时间内1:6钢铁侠系列应该不会有比这款更出色的产品了。好了，那以上就是本期测评的全部内容。如果觉得内容还不错呢，那还请支持一下 UP 主的频道。我是33，带你看最好看的玩具分享，感谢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聊。